青春有梦，勇敢去追，听十年寒窗，博人生无悔。祝975万莘莘学子旗开得胜，蟾宫折桂。总有一天你会怀念那些努力奋斗的日子，也会感谢当年咬牙坚持的自己。高考祈福，希望天不会太热，希望去考场的路上不会堵车，希望能和一两个认识的人在同一个考场，只为抬头能看见熟悉的背影，让你知道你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愿你在考场合上笔盖的那一刻，有着将军手剑入鞘的骄傲，为青春年少的梦想，为披荆带月的拼搏，为艰难却从未放弃的努力，一摞摞泛黄的试卷，稿纸上密密麻麻的推算，一本本快要翻破的书，一盒盒用完的笔芯，都承载着你的付出，记录着你的成长。其变偶不变，符号看象限，青海里披蓬，看大仰浮乃关关雎鸠。在河之洲，你学到的每一个知识都已融入骨髓，成为你的智慧。汗水拼搏，那些让自己感动到哭的努力，都将在这两天得到检验。但不必论成绩，你已经是胜者。青春最美的样子，就是现在意气风发的你。努力过就不会后悔，轻松上阵，多一分细心，少一分初心，多一分耐心，少一分急躁。愿你们状态绝佳，考题全会，一分为马，不负韶华。那些笃定信念努力奋斗的日子，会永远闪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